杨，陪我出去散散步吧。我想骑双人自行车，陪我喽。走了。怎么样？我留下了这个重要的交通工具，还是挺管用的吧？下来走走吧。推车。杨，有件事情咱俩从来都没有聊过，也是这么多年以来一直避讳聊的。今儿咱们就敞开了聊聊好吗？什么事儿？就是你老妈和我老妈之间的事儿。要是我没记错的话，何心应该是你老妈的名字吧？可是这个名字一直都是我老妈的禁忌。我老妈是一个非常高傲的人，她很聪明，又很有能力，所以从小到大都不知道失败是什么。何心应该叫何一才对。何英是第一个让我妈知道什么是挫败，也是到目前为止除了我爸以外给她打击最大的人。所以我妈到现在对何姨还是充满怨恨的。那她为什么还让你回国呢？她不让我回来呀，一直都不让。所以我每次回来都是先斩后奏的，而且还得把我加拿大的手机一直关机，只跟她邮件联系。她要是知道了，非得天天打电话骂我不可。我在国内的这个手机号，她是不知道的。不知道？那你为什么还？因为我聪明啊。准确的说，应该是够智慧。其实我只是明白一个道理，就是所有敌对的开始，就是一切悲剧的开始。无论任何时候，你在必须面对的时候，所选择的态度，其实就已经决定了整件事情的走向和结局。包容和接纳，就会是祥和和喜剧；挑剔和敌对，就一定是争吵和悲剧。既然已经知道了结果是什么，那为什么不选择一个好的开始呢？记得当年我回国见你的时候，我就告诉我自己，不管父母间的感情是怎么样的，我想知道的关系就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我有了一个弟弟，而我呢是他的姐姐，而且这辈子都是。杨，其实面对破产也一样，面对一直在你身边不离不弃的人也一样。选择一个开始吧，我们都等着你呢。在网上呢看到这家店正在招改装摩托车的高手，所以就一时兴起把你的照片发给他们，想让他们开开眼。可是没想到他们很快就给我答复了，说想让你来面试。怎么样嘛，高手？想不想用你的特长试试打工赚钱的感受呢？
行啊，这前叉还能再加长吗？你以前这么改过？牛啊！这么夸张的改法，咱们想都没想过。赛哥，你还真招进一高手啊！来，各位辛苦了，休息一下，喝点水吧。来，小哥们又回来了啊！我还纳闷呢，这一大早跟着咱们这冷面高手屁股后面的小哥们怎么没影了？原来到采购去了。这不到中午了吗？给各位买点吃的喝的，贿赂贿赂你们呗。我们嘉宾啊，初来乍到的，还得请你们多照顾嘛。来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开门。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客气什么呀？行，歇会儿吧啊，咱们走。累了吧？出了这么多汗还不累吗？刚开始干别这么猛，慢慢适应着来啊。来，吃饭喽！哎，这是什么呀？香喷喷的爱心午餐，我刚从家里取来的。二妈跟三爸呀，怕你吃不惯这的工作餐，特意给你做的，全都是你最爱吃的菜。来，先喝碗汤吧。烧。好喝吗？看这满头大汗的。你也喝。赛哥，您招这高手也太不一般了吧？开着豪华摩托来打工，还有一美女一直伺候着，这也太魔幻了吧？是啊，而且人家从来了到现在，除了恩之外，就没从嘴里发出过其他音节。就这酷劲儿，都赶上杀手特工了。哎，你说他不会真是什么卧底特工来咱这儿蹲点的吧？切，什么杀手特工啊？咱这又不是好莱坞。我琢磨着，这一定是个富家公子来咱们这儿体验生活来了。哎，这情节靠谱啊！行了，喝人家的东西还编排人家隐私，过瘾啊！去，给他们赶上去啊！哟，出行了哎，照这样还有2天就完了吧？快了，明天就完了。哦，行啊你。这个车啊，也就是变个外形而已，对我们嘉宾来说，完全属于幼儿园级别的嘛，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。赛老板，以后啊，您得多派点成人级别的活给我们家宾来才行，要不然我们嘉宾在你这儿待着得多屈才呀。行，石阳啊，这一露手，我这心里就有底了。有他接大活的时候，放心吧。赛哥，过来看一下这儿修的行不行啊？哎，热不热呀？要不要喝点水？哎，晚上你不去酒吧吗？不用，我请假了。今天啊，是你第一次加第1天上班，我必须得从头陪到尾才行。至少啊，我得侦查一下你身边有没有对你不好的人，你也能勉强适应了，我才能放心让你一个人待在这儿啊。而且啊，我今天啊，特别高兴，因为我赖了你一整天，你都没有说过一句要赶走我的话。我知道，那个最离不开我的兵又回来了。哎，你别抱我这么紧，这都是汗，都是油着。我们家的兵怎么样都不脏嘛，不许你说任何一句让我离开你的话。